Hello，各位小伙伴，欢迎收看本期小米9 Pro 的测评哈。我们可以看到，小米9 Pro 前面采用的是和小米9一样6.39英寸的水滴屏，显示效果还是可以的。屏占比也是比较高。它的这么一个屏幕同样支持原色屏，支持不同的图片。不同的色彩管理可以带来更加好的一些色彩显示。前置呢仍然是2000万的一个自拍摄像头啊，不知道这么一个水滴屏大家是否能够接受啊？仁者见仁，智者见智。看到左边有一个 SIM 卡槽，看到右边呢有一个电源键和音量键，电源键做了红色的点缀处理，还是比较好看的。那么在上部呢有一个咱们的红外线传感器啊，这个保留必须要点个赞。在下部呢是 Type C 的一个接口，背部呢是同样4曲面的一个玻璃后盖的一个设计。虽然容易沾指纹，不过这是玻璃手机后盖的通病哈。擦一擦就好看了，来咱们擦一擦。好，当漂亮吧哈，也有一些磨砂的一个处理啊。另外呢，还有这么一个天使眼的设计，4800万的索尼的主摄，以及广角以及人像，还有虚拟化摄像头3摄的一个配置，不知道大家是否满意呢？那么另外在这个手机的里面呢，还有 NFC 多功能全功能哈，支持一些飞机等等的一些登机，这个比较方便，因为有时候确实容易忘记带身份证。那么在这个大家看到这个侧面啊，所以最大的一个升级就是说，它只有8.54最厚的一个厚度，但是呢，却有着4000毫安时的电池，而且还有着40瓦的快充、30瓦的无线快充以及10瓦的反向充电。各位小伙伴们，这可能是在这个价位段、这个5G 手机里面有这么大一个电池的手机里面最薄的一个厚度了，而且整机呢也只有198克，真的很轻薄了，小伙伴。因为你们现在看别的手机，动辄就是200克，特别是 iPhone 11 Pro Max 都300克了，带保护套。所以说小米9 Pro 真的，我在这里必须要给它点个赞，或者为它正个名啊。这个重量和手感，我拿在手上，或者说我真的已经觉得很轻薄了，因为从那些手机转过来之后，觉得这款小米9 Pro 真的是手感还蛮不错的。好，那另外呢还支持一些 VC 的液冷散热，还支持这个超级横向的楔形马达，还有 MIUI 11。MIUI 11其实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一个图标又是重新进行了一些小小的重绘，包括这个地方呢也有曲线留白的一些设计哈，符合现在的一个审美。那么你们觉得小米9 Pro 怎么样呢？同样它是双卡双待这么一个3网通的真5G 手机。OK。小米9 Pro 的一个简单体验就到这里，关键就是它的售价了哈。如果是3499元起步，你觉得是不是真香呢？如果12加512G 的配置只卖3999元，你是否会购买呢？好，那我们一起期待一下小米9 Pro 成为现目前最便宜的5G 手机吧。下期见，拜拜。